这只猫咪差一点就被小区的居民给捕杀了。原因是这样，它是被搬走的租户给遗弃在楼道里的。楼里的居民看它可怜，便经常给它投喂一些吃的。然后小猫胆子也比较小，不敢出去，所以就一直在楼道里生活，吃喝拉撒都在楼道里。这个情况引起了一些居民的反感，再加上它的性格特别好，经常用头去蹭人，尤其是一些喜欢跟它玩的小朋友。但是孩子家长不愿意了，嫌它脏，所以便有了部分业主联系物业，说想把这只猫给捕杀的情况。接到求助后，我马不停蹄的就赶了过去。好在常投喂它的好心人提前把猫咪放在了比较安全的地下室里。到达现场的时候，我发现它的性格真的特别好，随便抱，只要一碰它，它就会疯狂的打咕噜，然后非常轻松的就给它装进了航空箱里，准备带它去体个检、洗个澡。医生说这是一只大概在2到3岁的小公猫，它的2个耳朵有被人为剪掉的痕迹。一开始我以为是因为有人给它绝育了才剪的耳朵，但是这小猫没绝育，所以我们也没整明白这耳朵到底是咋回事。它的门牙也断了一颗。不过好消息是，简单的检查结果表明，它除了有点轻微的炎症和猫鼻之外，没啥其他的问题。随后我就带它来洗个澡，不夸张的说，这是我见过洗澡最乖的小猫，没有一丝丝反抗的意思。洗澡的小姐姐一直在夸，说这个小猫简直太乖了。在等它洗完澡的过程中，常投喂它的好心人给我发消息，说还好我今天给它带走了，要不然有一家邻居说今天就要解决掉它。我当时特别庆幸今天把它救了回来。这小宝洗完澡也太漂亮了，这不就是传说中香香软软的小猫咪吗？根据它这个外貌特征，我给它起名叫斜刘海，然后我就把斜刘海带回了基地。它的适应能力还不错，到家就开始干饭，然后吃完人家就跑猫砂盆里歇着去了。总结一下，斜刘海是一只2到3岁没绝育的小公猫，它除了轻微猫鼻支和炎症外，没啥其他问题，性格真的是特别好，一摸它就会一直打咕噜。近期我们也会对它进行一个开放领养，这种神仙性格的猫咪值得拥有一个爱它的主人和美好的家庭。这只小白猫已经被人扔出来整整3天了，它的模样特别惨，毛发异常的凌乱，很显然这不太像是家养猫不小心跑丢的。最近我们沈阳的气温特别低，最低气温零下25度左右，即使小区好心的居民给它搭了个窝，也很难抵挡住这种极度寒冷的情况。所以发现人大姐说，小猫的状态一天不如一天。接到求助后，我们决定把它带回去安置。到达现场的时候，我真的很心疼这个小猫，它的水碗里面已经结成了厚厚的冰块，猫粮也被冻得粘在了一起。路过的很多居民都会说，这小猫竟然还活着呢。然后我把它拎了起来，感觉它特别瘦，也就3-4斤的样子，放到航空箱门口，它很懂事的自己就钻了进去。这个天气真的，我在外面站10分钟我都受不了，小猫这3天得多难熬啊。接下来准备送它去宠物医院体个检，医生说这是一只1岁左右的小母猫，它的体重只有4斤，属于是特别严重的营养不良，而且它身上打结的毛巨多，后面沾了不少巧克力，医生大哥费老半天劲儿才给它剃掉。基础的检查结果表明它的炎症比较高，还有特别严重的耳螨，真是个小可怜。在医院给它做了个驱虫之后，我就把小猫带回了基地。它需要每天吃消炎药和益生菌，我有个喂药小技巧，就是把药都撒在了猫罐头上，然后搅拌均匀，这样就完美解决了小猫喂药比较费劲的烦恼。它还挺爱吃的。 A few moments later， 这段时间我们每天给小猫喂药、营养品和好吃的，它的精神状态明显好了很多，但是沾点忘恩负义，一看见好吃的眼睛就放光。可当我要摸它的时候，它就会抬起手准备给我一电炮。根据这个特征，我给它起名叫抬手炮。总结一下，抬手炮是一只1岁左右的小母猫，它目前还需要在基地调理一段时间。目前的性格比较一般，不让摸，但是很馋，很爱吃罐头猫条啥的。希望我能用爱感化它，让它变得亲人一些，并在我的帮助下给它寻觅一个良人家。上周我们救助了一只挺着大肚子在小区里流浪的母猫，它的肚子像2个装满了水的水气球一样，很夸张。一般这种情况只有2种可能，要么得了猫传腹，肚子里都是腹水，要么就是它怀孕了。带到医院检查后，好在它不是猫传腹，它就是一只即将生产的母猫。经过了1周的时间，它生了，过程极其的艰难和曲折，因为它的孩子胎位不正，所以说导致有难产的趋向。每生出一只，我们都要人工进行剪胎盘、勒脐带，以及这个用吹风机去抢救。在小猫有了喵的一声回应中，就代表抢救成功了。然后这个母猫它不带孩子，这几个小猫崽也不会吃奶，所以说我们只能进行人工喂养奶，1个小时喂一次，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折磨人的活，但是没办法。
俺们的一天就这样贡献给了他们。经过了几个小时的奋战，它生完了，一共生了7个崽。这7个猫崽由1个橘白、1个三花以及5个奶牛构成。然后最有特点的是这个奶牛，我给它起名叫小胡子。现在的情况非常尴尬，猫妈妈不带孩子，没有母性，我们呢又特别忙，所以说给他们安排在了一个24小时的宠物医院进行人工喂奶。医院的护士们1个小时就得喂一次，一天200米，我的心呢无时无刻不在滴血。但是人工喂养奶怎么也是不如母乳，所以说这期间他们每一只猫都有夭折的风险，只能祈祷它们安全的活下来。这只小猫已经在小区里流浪1个星期了，它的性格特别好，把手伸到它的眼前，它就会用头来回蹭你，然后挠它的下巴，它就会眯着眼睛做出一副特别享受的表情。为了测试它的粘人程度，我特地跑到了离它20米开外的地方，挥了挥手示意它过来。收到我的指令后，它就屁颠的朝我走了过来。那么像这种极品性格的小猫，我必须亲手结束它的流浪生涯。它的身上有肉眼可见的猫癣，然后经常打喷嚏，我想大概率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它才会被遗弃的。随后我给它装进了我的小粉色航空箱里，准备带它去医院做一个全面的检查。通过这个手电筒可以看出它身上有很多的猫癣，这个回去肯定是得给抹点药，然后做猫瘟、冠状、血常规等一系列的检查。检查结果表明呢，它有轻微的冠状病毒，然后有猫鼻支，再加上身体有点炎症这个的治疗方案就是我们给它带回去用药。根据我的火眼金睛判断，这是一个3个月左右的小公猫，然后我就把它带回了我们的基地。因为它有鼻支有冠状病毒，所以说给它安排在了隔离间。虽然说屋子没有那么的大，但是这个小猫比较小，肯定是够它用的。该说不说，这小玩意儿长得是真好看啊，性格也是非常的好。因为我感觉它长得有点像是美短和梨花的串，所以说我给它起名叫美梨。还是那句话，通俗易懂，言简意赅，这就是我的起名宗旨。在未来的一段时间呢，美梨会在我们这儿把冠状病毒、猫癣和鼻支这个治一治，然后等到它恢复的差不多，我们要给它找一个好人家。性格这么好的猫，我觉得它值得拥有一个把它视若珍宝的主人。这只一瘸一拐的金渐层已经在小区里流浪很多天了，它特别亲人，向它挥挥手，它就会步履蹒跚地向我走来，然后主动的用头来回蹭我表示友好，甚至还会享受的原地采奶。这小猫的状态真的很让人心疼，而且它除了腿之外应该也有其他的问题，脸上有很多分泌物。它是一位大哥在自家小区里发现的，尽管每天都有人喂食，可这终究不是长久之计，给它扔在外面无异于是要了它的命。所以接到求助之后，我决定把它带回去安置，然后我打开了航空箱，小家伙并没有犹豫，自己主动的就钻了进去。医生说这是一只4个月左右的小母猫，它特别喜欢采奶，在做检查的时候一直在采。初步的检查结果表明，它的问题还是很多的，身上有跳蚤，耳朵里有耳螨，眼睛有结膜炎，还有猫鼻支和冠状病毒。然后要给它的腿部拍一个片子，看看是什么情况。这个猫的右后腿没有骨折，没有外伤，然后是先天性的发育问题，股骨头和这个膝关节这里的问题。那它这个还能好不？这个腿还能恢复不？这个恢复不了，这个已经定型了，是基本没有恢复的可能性。就以后就只能这样了呗。对。医生的话犹如晴天霹雳一般，它注定不会是一只正常的小猫了。可偏偏它的性格又这么好，真的是很让人心疼。把它抱在怀里也会隔空采奶。给小猫做了个驱虫之后，我就把它带回了基地。这小家伙的适应能力还是不错的，求生欲很强。到家就开始猛喝水，猛干饭。我救助的小猫也有差不多100只了。这个小金渐层的性格绝对能排得上前3名，实在是太亲人了。看它这样，我的心都要化了。小猫在我们基地适应的还不错，它真的是特别爱采奶。根据这个特征，我给它起名叫采奶怪。那么今天就要带采奶怪来洗个澡，整个洗澡的过程它都特别乖，超级配合。看咱们洗完澡是不是就变成香软的小猫咪了？这性格简直了，疯狂的跟我贴。然后我就把采奶怪带回了基地。它洗澡这一下午真的是饿坏了，回家就开始猛宣饭，吃饱喝足了就舒服的躺在垫子上了。总结一下，采奶怪是一只4个月左右的金渐层妹妹，它的腿是先天性的，这个好不了，然后还有点猫鼻支，其他的问题倒是没有。我当然希望能有一个喜欢它的人，能给它一个家，但是没有合适的领养人也没关系，我会一直养着它。
这只瘦弱的加菲已经在公园流浪很长时间了，它性格十分的亲人，看到人它会主动的向你靠近示好，然后让你随便撸它。等你离开的时候，它就会化身为跟屁虫，紧紧的跟着你。它真的很卖力，在为自己寻觅一个值得托付的主人。但是现实是，看到它病殃殃的样子，没有一个人愿意带走它。而且它的2个眼睛是一直闭着的，不知道是因为看不见了，还是因为眼睛发炎导致的。看着它在原地无助徘徊的样子，真的很心疼。于是我们决定带它去医院，把它抱起来之后，它就非常乖巧的趴在怀里，也不反抗。到了医院之后，发现他的左眼睛睁开了，但是右眼睛始终没有睁开。医生说它是一只2岁左右的小母猫，但没想到它的体重只有3斤3两，已经算是严重的脱水和营养不良，随时有可能威胁到生命。而且它的右眼睛因为之前感染，然后长时间没有人为干预，已经导致眼球溶解了，也就是说它的右眼睛已经没了，不过还是需要做一个眼部的手术。唯一的好消息就是它没有什么其他的毛病，除了眼睛和严重的营养不良之外，其他方面还算得上健康。现在它还没有度过危险期，因为它已经没有了自主进食的能力，给它罐头它也丝毫没有任何的食欲，所以说在未来的一段时间，它需要住院输液来维持生命，等到身体好转了再进行眼部的手术。不得不说，它真的很幸运在今天遇到我们，因为明天我们这块要降温，而且会下大雨刮大风，如果明天它还在流浪的话，后果真的不堪设想。我们这边也会尽我们最大的努力去救助它。这只猫咪已经在小区里流浪好几天了。起初大家都以为它是谁家不小心跑丢的猫，但是问遍了小区的物业以及各个楼的业主群，根本就没有人认领。再加上它身上有很多参差不齐的人为剃毛痕迹，所以说基本可以断定这是被遗弃的猫。这小家伙性格超乎想象的好，初次见面我摸着它的头，它就会很开心的打咕噜，然后我把它抱了起来。都说猫不喜欢被抱着，但是我抱它起来的时候，它也不挣扎也不反抗，依旧是很享受的在打咕噜。这种极品性格的小猫，我必须亲手终结它的流浪生涯。随后我给它放进了航空箱里，准备带它去宠物医院做一个全面的检查。医生说这是一只大概在6、7个月的小母猫，它的右眼睛因为有结膜炎，所以说导致非常的红肿，然后给它做猫瘟、冠状病毒以及血常规等一系列的检查。在等结果的时候，它贱嗖嗖的依偎在医生小姐姐的怀里不肯出来，这个举动让我好生的嫉妒。检查结果表明，它除了有猫鼻支和结膜炎之外，算得上一只比较健康的猫。然后因为它是一只小母猫，长得还非常的漂亮，我也给它起了一个非常甜美的名，就叫它旺财。准备带它回去的时候，它还有点舍不得走，抱着人家医生小姐姐的手不肯松开。你看它这个不值钱的损出。因为它在外面流浪好几天，所以说给它带回去之后，我给它安排了一个全身的清洗，由我本人亲自上手。但该说不说，旺财非常的配合，你看着没，咋摆弄咋是。而且给它上眼药水吃药的时候，它也都非常配合，算得上一只绝世好猫。那么在未来的一段时间呢，旺财我们会给它治好这个猫鼻支和结膜炎的症状。等到它恢复的差不多之后，大概率我们会对它进行一个开放的领养，给它寻觅一个好人家啊，去开启它剩余的幸福喵生。不过也有小概率我会进行一个自留哈，因为它实在是太亲人，太招人稀罕了。